大家知道现在就是个女性主义崛起的年代嘛，就是大家对于各种议题都非常的敏感，就是自我意识什么之类的非常的敏感，然后就是自我察觉能力都很高，这是一个人人都觉醒的年代，所以就是各式各样的议题都有可能会搞出争议来，就是各种事情都可能会研发出它的争议点。那最近有一个让我觉得很意外的争议呢，是一个韩国女团的 MV， 我甚至不会发音，但是她日文写 Eilid， 所以我猜她应该是念 Eilid 吧。有在华端影音的人呢，应该也蛮常听到这首歌的，这首歌叫做 Magnetic。 我很常听到这首歌，但是我完全没有想过要去看她的 MV， 是最近很多人跟我讲说她的 MV 有争议，请我去看一下，我才去看了这个 MV， 然后我是已经看过了，但是我今天想说再跟大家一起再看一次。他有透视能力嘛？然后这个是有让物体飘起来的超能力嘛？然后刚刚这个妹妹她应该是有怪力吧？然后有些人觉得她站起来的时候就是膝盖沾到亮片的这个，很像是在暗示膝盖上有淤青。然后膝盖上有淤青可能什么意思呢？成年人应该都会知道，但我觉得这一幕我倒是没有把它往这那方向去想，它有可能只是一个画面上的丰富度的考量嘛，对不对？独角兽，那交头接耳中计划什么东西中，我是真的觉得那个花蛮怪的，这个花是真的蛮怪的。这个 MV 它其实有蛮多画面都在暗示它一切都是一场梦的，像是这个走廊在奔跑，然后这有点被压缩扭曲的，然后就这样旋转的这种感觉，其实就我不知道最近全面启动吗还是什么的，就是这种感觉还蛮明显在暗示它是梦境的。我第一次看的时候呢，原来想说会不会一切都是女孩子们的梦境，就是有超能力这件事情也是他们的梦境，就是他们幻想他们有超能力。但是我第二次看就发现，他们最后躺在床上回到现实的这个画面的衣服跟前面是一样的，所以如果说穿这套衣服都是现实的话，我要看这么仔细的话，穿这套衣服假设它都是现实，梦境开始应该是从一分钟处，从一分钟处开始的。我先来说一下我看到的故事好了。我觉得它的整个背景就有点像是《怪奇物语》中 Eleven 他身处的那种专门关押超能力小朋友的实验室。然后这五个女生她们就是有超能力，然后她们被就是关在这个机构之中，然后他们想要逃出来，有点像这样子的一个很奇幻的剧情，有可能是他们真的想逃然后逃不出去，有点像这样的感觉。然后老实讲呢，如果不是说知道他的争议，我第一次去看这个 MV， 我可能真的不会想这么多，我可能真的不会觉得他有什么不妥的地方，因为通常 MV 都不太讲理，不太讲理。 MV 里面发生的事情常常都是为了一个美观或是可以抓眼球，然后在剧情上往往不会是那么的完整的，所以我在看 MV 的时候我通常不会想那么多。那因为它有争议嘛，所以我们就来分析一下它。首先它有的第一个争议点就是它让人感到不适嘛，这个东西对它确实让人感到不适，因为它里面有很多用了恐怖片常见的敬畏，就是呈现出很像从某个角落偷窥这群女孩子的感觉，甚至有一幕两幕还有监视器画面嘛，就是会让人觉得有一点不太舒服是正常的，因为它有点刻意在营造恐怖片的氛围。那可能是因为我自己看的恐怖片比较多，所以我看完不觉得哪里不舒服，我就觉得它是一个风格这样子。再来另外的争议点就是说它里面有性暗示，只要是女团，特别是韩国女团，她们一定都是以身材和就是很漂亮的脸蛋为卖点嘛。只要外貌是卖点之一，她要完全不被性化就是非常困难的。她只要有一点点小小的在卖弄性感，都有可能是带有性暗示的。所以错不在性暗示这件事情，性没有错，而是这个女团她目前看起来被包装的方式，就是这个 MV 包装这几个女孩子的方式，有点把她往
幼女化的方向去包装，然后特别是里面有一些年纪真的还比较小的成员，歌曲是非常纯洁可爱，然后俏皮活泼的感觉，但是他们跳出来的舞是有一点点小性感的，扭腰摆臀的，被囚困的角色，所以就会让人觉得有一种反差的违和感，然后就特别的觉得不舒服，于是就造就了所谓的恋童癖之说。我自己来讲一下，我看完这 MV 真的有觉得比较怪的地方，真的就只有那个花。有人说床上的红色的缎带那个布料象征的精血，还是说什么破处的血，这个地方我有一点点觉得有可能是这样，因为通常呢在影视作品中一片很纯净的画面中，或是一片就是颜色不应该出现红色的画面中，有一抹红在那边，通常往往都象征着血或者是杀戮，就是那种不祥之气那种感觉。所以在这个 MV 里面，这么青春可爱的 MV 里面，有一抹红在那个地方，真的是有一点违和，让人觉得是不是有在暗示什么？就是在独角兽的脚下有螺丝帽跟螺丝钉，跟少女的风格也很不搭。然后就看到网友分享说，韩国有一个保险套品牌，确实它就是以螺丝帽和螺丝钉为他们的 logo。再来就是摇床的声音嘛，我第一次听到那个摇床的声音的时候，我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妥，可能是因为我真的很常在很多流行音乐里面听到，所以我没有那么敏感，但可能确实在这首歌里面出现有点怪嘛。那最近就是也有一些音乐专业人士出来分享这个音效它的历史背景是怎样，然后它真的蛮广泛的被运用在各式各样的流行音乐中的。那在大多数的情况之下呢，根据这些专业人士都只是为了好听而加的，在这边是不是有什么特别的用途呢，特别的用意呢，不知道。那也因为这首歌引起了争议嘛，就在社群上，特别是在大陆的社群上，小红书什么的，就产生了非常多在超意自嗨的人。有一些我真的是觉得真的是在超意，然后有一些是刻意有在曲解，像是有人就一直在说什么有皮鞭，然后就到处找一下哪里有皮鞭，后来发现他说的皮鞭根本就不是皮鞭，人家那个分明是缎带，粉红色的缎带。还有人就是截图一个在 地上散落的衣服，说那个是什么完事之后什么衣服脱完在地板上，但是这个画面的前一幕明明就是在一个更衣室里面，那更衣室本来就有很多散落在地上的衣服，所以就不是他讲的那样。就有些人就有点为了曲解在超意这个 MV， 那有些没有认真去看过这 MV 的人就会被误导。还有为什么要让房间里面出现刮胡刷，是不是在暗示就是这是一个男人住的地方啊，然后有个变态男人把小女孩囚禁在这边。我自己是觉得没有必要针对就是在这个 MV 里面出现的每一个物品都去解释它背后的意义是什么，因为其实在很多很多的情况之下，有时候摄影团队摄影师他们真的只是随手运用摄影棚里面有的东西，或者是拿一些他们觉得配色好看，配色会搭，然后氛围会搭的东西就直接把它放进来。就我自己参与的拍摄是这样，有时候摄影师把一个东西放进这个画面里面，他真的只是觉得这个东西好看，或者觉得后面画面有点空，想要多放个什么东西，就随便随手抓了一个觉得好看的东西放在那边，所以真的不用去特别的去超意每一个放在地板上的东西，放在桌上的东西是什么意思，有时候真的只是好看而已。有很大的几率呢，在这个 MV 里面出现的很多东西都是为了好看而出现的。然后还有人说塑胶袋是用过的保险套，我觉得这个说法很有创意，但是我也没有很认同，就是因为塑胶常常也都是会被拿来暗示虚假和过度的包装，然后这个 MV 它要呈现的氛围是有点惊悚的，然后女孩子好像想要冲破什么突破什么，所以在这边塑胶袋出现的用意有可能是在暗示着就是虚假这部分。然后为什么是选择这种丑丑的塑胶袋，不是用气球？那是因为这个 MV 它本身的氛围就是有点惊悚感的嘛，就是我前面讲它本来就带有惊悚感的，所以出现很梦幻可爱的气球说不定才是比较有反差感的，比较怪的。首先就算不看这个 MV 呢，我光是在滑短音的时候看到这个女团成员他们的服装和他们跳的舞蹈，第一个联想到的也是恋童，再来是会想到哦，洛丽塔时尚，洛丽塔就是一种也是一个历史蛮悠久的次文化嘛。
然后我还想到另外的东西，叫做就是一个完全相反，跟恋童癖相反的东西，叫做反应癖。大家知道这个东西吗？反应癖就是恋物癖的一种。这一类人他们会把自己打扮得像婴儿，然后过着像婴儿一样的生活，然后跟负责照顾他们的照顾者呢，形成一种互相满足癖好的关系。有没有恋童？有没有性暗示？我觉得从拍摄的呈现和这些女孩子她们服装的呈现，一定是有这个倾向的。所以重点不是有没有，而是意图是什么。那首先第一种意图就是我把它当成是一个很认真的微电影，就是它的剧情真的有意义，而不是只是一个单纯的 MV。 我认真去分析它的角度来看的话呢，它就是要让你不舒服。它剧情就是有关逃亡的故事嘛，所以这种惊悚感、不适感是可以的。所以恋童癖跟这个性暗示也是可以的，目标是反讽，让你觉得细思极恐。那通常这种刻意营造的细思极恐呢，是在反讽某种生活中常见但是你不见得会注意到的事情，然后用一种浮夸的影像呈现方式、剧情呈现方式，让你意识到哦，原来这件事情这么可怕，达到讽刺的效果。那这些女孩子们，她们在剧情里面试图逃离，最后失败了，可能是追寻真实的自我却困难重重啊，或是呼应歌曲里面唱到了，她们可能无法挣脱对某个人的迷恋，像磁铁一样。再来就可能是第二种意图，就是她就是要变态，就是她就是要在里面偷偷的植入恋童癖，偷偷的植入性暗示，然后偷偷的美化这个女性被男性凝视这件事情，进而去洗脑年轻的女性，就有点像是 Elsa Gates 那样。 Elsa Gates 就是前几年很多人在讲的一个话题嘛，就是小朋友他们在看 YouTube 影片的时候，可能看到之后一直被推播，一直被推播，推到后面会出现很多看似是小孩子看的很缤纷可爱的画面，但是剧情是很可怕的短影片，那种影片就叫做 Elsa Gates。我是觉得这两种意图都没有很成功。首先，你如果是要反讽的话呢，你必须要达到令人反思的目的嘛，你不可以让人只是觉得看完很不舒服、很可怕而已。那再来，如果是偷偷的要植入恋童癖，感觉也不是一个很聪明的做法。这么大一间公司，他发行单曲，难道他不知道粉丝会一帧帧去放大、去暂停、去看吗？就感觉如果是要洗脑人的话，这个做法不太聪明，所以我觉得比较难往阴谋论，就是想要洗脑观众这个方向去看。所以我自己觉得可能是第三种意图，就是他纯粹的就是要消费。他们可能想要做一种很新的尝试，想要为了风格尝试一些很新的东西。我自己在看很多现代的艺术作品、现代的 MV 什么之类的，我就想到偶像漩涡里面，他的经纪人和制作人就是想要试图消费他的精神状态、他的精神疾病这件事情，知道吗？就说精神病很性感，我们要尽可能去强调他的精神很软弱。观众对于这种破碎的软弱的女性就是无法抵挡，大家喜欢看这一种。我居然会举例这部剧难看的要命，让我们把幼女性感化，我们把囚禁可爱化，我们把怪癖可爱化，然后试图翻玩出一些很前卫的东西，但是失败了。他们呈现出来的女性形象并没有让人觉得哦，有这些怪癖很可爱，只让人觉得有点 creepy。 那未成年人被包装成商品本来就蛮容易会触动大家的道德警铃的，特别是他确实有一点点鼓励性化未成年少女的这个倾向在这个里面嘛。但是不止这个 MV， 其实现在韩国的女团成员的年龄也都下修到很小，因为这个 MV 它涉及到一些怪癖的成分才特别被拿出来讨论。但是说不定整个女团成员年龄下修都很小这件事情也蛮值得关注的，也说不定嘛。如果这个女团她们每一首单曲未来都要走这个风格，可能真的会达到某种洗脑效果，就真的蛮不好的。但如果只是一种很新的尝试，或许她们赶快调整方向就好了。我自己看完这个 MV， 我自己是这样想的啦。好的，那以上就是我对于这个 MV 的想法了，欢迎大家留言分享你们对于这次的争议怎么看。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了，拜拜。